你好，欢迎来到这个视频。我正在看 Illustrator，现在来画这个图。这个图里面的尺寸线也是我画上去的。好像这个 Illustrator 它并不能标尺寸，现在就需要画这个直径80毫米的圆，还有这个直径10毫米的圆。然后呢，这两个圆的圆心的距离是60毫米。然后这个小圆围绕这个大圆做环形阵列。先画这个80毫米的大圆吧，那就点击矩形工具，按住鼠标左键，然后把鼠标拖动到椭圆工具上，松开鼠标。那现在画的时候啊，可以在屏幕上点击鼠标左键，按住鼠标左键拖动，来拖出这么个圆。这个圆画出来以后，要想把它的直径改成80毫米，就改它这里的尺寸就行了。先激活这里的保持宽度和高度比例，点击这个按钮。看现在按钮就变成一个连在一起的链子的样子，然后把宽度改成80毫米。一改呢，它的高度跟着也变了，因为它们是等比例的。然后再画这个10毫米的圆。现在换一种方式画，在屏幕上点击一下鼠标，在这个对话框里头也是激活约束宽度和高度比例，点击这个按钮，它变成一个连在一起的链条的样子。然后只改一个尺寸就行了，把宽度改成80毫米，它高度呢跟着也就变了不是，把宽度改成10毫米，然后点击确定。这个小圆它的直径就是10毫米了，这里也显示出来了。然后需要让这两个圆的圆心的距离是60毫米，我是这么弄，点击选择工具，然后选中这两个对象，然后再点击一次这个大圆。看现在大圆呢它描出了，然后把这两个圆对齐。现在对齐的时候，这个大圆是不动的，只是小圆动，因为现在大圆加粗了。点击水平居中对齐，再点击垂直居中对齐。现在这两个圆就同心了。在屏幕上空白处点击取消选择。现在需要让小圆和大圆的中心相距60毫米，那就点击选择小圆，然后在对象这里变换，选择移动。这里面就可以设置它移动的距离了。现在需要把小圆和大圆的中心相距60毫米，那就需要把这小圆上移或者下移，选择这里的垂直，然后把这个尺寸改成60，然后点击确定。现在小圆就跑到下面了。而且刚才看它移动的时候，你选择60它是往下移，并不是往上移。这和一般的像 AutoCAD 那些软件它好像是相反的。然后需要让这个小圆围绕这个大圆做环形阵列，那就选择这里的旋转工具。现在注意看在这个小圆的中心这个地方有这么一个绿点，这个绿点就是它旋转的中心。要让这个小圆绕着这个大圆做环形阵列就需要把这个旋转中心放到这个大圆的中心上，并且在旋转的时候需要复制这个圆，不能只是旋转，只是旋转原来位置这个圆就没有了，需要复制旋转。这怎么做？它是按着键盘上的 ALT 键，然后把鼠标放在这个大圆的中心的时候它这地方鼠标的右上方提示中心点，这个时候点击鼠标，然后弹出这个对话框，松开 ALT 键。这阵列一共阵列了12个圆，那这样的话它旋转的角度就应该是30度，因为360除以12是等于30。同时把这个预栏打勾，把这个角度改成30，然后点击复制。它现在又多出一个圆，然后还需要旋转这个圆，最后一共做出12个圆。这个时候可以这样做，点击对象，然后变换，然后再次变换，它就又复制出一个圆。再次变换的快捷键是
Ctrl 和字母 D， 按键盘上的 Ctrl 键和字母 D 键，它就可以再旋转复制源了，再连续复制。把屏幕缩小一下。现在这小圆的尺寸啊，它这里显示10.002毫米。再看最上面这个圆的尺寸，它上面这个就是10毫米。再看下面这个也是10毫米，但这个呢，它就是10.002毫米了。再看这个也是10.002，再看这个啊，这个又是10毫米了。我感觉 Illustrator 画图的时候啊，它不是特别准确。刚才画图的过程是没有问题的，就这么复制过去的。但到最后呢，你看这圆的尺寸，它还发生改变了。希望这个视频对你有用，谢谢。